找前妻复合的第10天。嚯！你干嘛呀？你干嘛？吓死我了！你俩什么情况？复合了？你问他呗。你问我干嘛？这事儿不得问你啊？哦，那我不问了。你问呀？你为什么不问呀？你觉得我俩什么关系啊？我现在不想知道你俩什么关系。什么态度？我不问什么态度？什么态度？不行，你挑头，你说。你挑的头，你好好说啊！你嘴欠。你俩的事我还能说呢？我今天就给你机会，你说吧，我听听。给你机会哈，好好说，好好说，好好说。你俩应该复婚了。为什么？你俩天天搞暧昧，那不复婚干嘛呀？哪儿搞暧昧了？哪只眼睛开始搞暧昧了？哪搞暧昧？我们喝口水就是搞暧昧了。喝一杯水。也是哈，不喝一杯水只能算是小暧昧，你话说清楚啊，小暧昧，小暧昧。我俩现在就是朋友。就是朋友啊。嗯。哟，朋友，你也要上厕所？你先请朋友。你是朋友，你先请啊。你干嘛呀？什么干嘛呀？你不说我是你朋友吗？来，朋友送你个东西。我不用，别，咱们只是朋友，普通朋友，不是好朋友，不要哈，拜拜。过来。你过来。干嘛呀？给你个好东西。朋友之间还有好东西？噔，我在得物上给你挑了一块手表，你看看喜不喜欢？给我挑的？热门的大牌表上面都有，专人鉴定过的，品质特别靠谱。不是，我说咱俩就是朋友，你送我这么贵的东西干嘛呀？拿回去。不贵，正好赶上官方限时补贴，你不信你自己去得物上搜61872，有些大牌单品就1块钱。哎，我就搞不明白了，你一会儿把我当朋友，一会儿又给我送表送这儿的，干嘛呀？到底什么意思啊？方宇，你之前不是挺聪明的吗？什么意思啊？你把表拿过来。给你。这什么意思啊？情侣表。男女朋友算不算朋友啊？你戴个围巾不热吗？咱俩要不要找男女朋友的感觉啊？怎么找呀？你把手给我。有感觉吗？一点感觉都没有。不应该呀，太久没拉手了。再试试呢。现在有感觉吗？就一点啊，一点可不行。咱要不要试试到这儿？深深藏在我的心里面。